给楚王国活捉太子，为民除害。公子臧，大败魏国和纪元伯、晋叔，瓜分天下，你们毁了我的计划。你根本不配做楚国的王。你胡说！你们这些肮脏的奴隶，你们这些丑陋的叛国者，你们这些被王臣蛊惑了的暴徒，我的今天就是你们的明天。你们想要我的命？我的命是天给的，我是天命之人，我的身上流着闵氏高贵的血。拯救了我不？你拯救了魏国，你是魏国的英雄。我知道，我对不起你，王禅。我可以用余生来赎我犯下的罪孽，我不想死啊！只要你告诉我你要什么，只要你不杀我，你想让我做什么，我是做什么的大爷呀！王禅，我错，求你别杀我，王禅。你别杀我！